好，时代在改变了，这年头啊，不管是飞机啊、船舰啊，不止功能要强大，外形也要酷炫才行啊。但是我们常常说，审美其实是很主观的，到底好看不好看，有谁能够说了算呢？所以呢，我们就请孝伟哥带我们看看，其实历史上有一些飞机外形的造型真的是很独特，但是它不一定不好用，是这样吗？孝伟哥？哦，的确，今天我们这个题目非常的特别，怎么了？叫10大丑飞机大比拼。哎呦，这叫丑啊！你要找出这10大丑飞机啊，说真的还真的不容易。因为你看，我们一般人看飞机啊，你在设计上来讲，我们那个虽然我本身不是学飞机设计的，但是从那些航空系的朋友们耳濡目染的，对不对？都听过一句话，就是飞机，如果你看到它觉得怪，那这个飞机一定不会好飞啊！真的啊！哎，就是你这个飞机一定要看起来顺眼嘛，流线嘛，漂亮，飞机才会好飞，对不对？哎呦，对，所以你看，现在开始了。第一个，好，这个10大怪异飞机之首，好，之首哈，你看这个是叫 Airbus 的 A300，然后600 ST 啊，哎，这飞机我还爬上去过，你有上去过？对，在巴黎航空展的时候，这哪叫白金？这根本就是异形啊！哎，大肚鱼啊，对啊，对啊，它为什么要这样做？你看啊 ，Airbus 它这个公司它很特别，因为它其实是叫空中巴士集团，所以它有很多的这个厂分布在欧洲各地。那么这个家那个有可能在英国造一段翅膀，在德国造一段机身，在法国造个发动机，然后最后呢把这些在欧洲各地啊制造的这些飞机的零配件送到一个地方加以组装，那个地方叫法国的图鲁斯。那所以你看这些飞机的零组件做起来是不是都很大？那这么大的零组件，你要怎么样把它送到一个地方？所以有发明了，就是有一部分呢是用船运的。那另外呢也有一些部件呢，就像这架 Airbus， 它专门拿干嘛嘞？就飞到各个的 Airbus 的这个各厂家之间去，把这些做好的机体啊塞到它肚子里。哎呦，哎，对，就这么大，就塞到它肚子里，因为你看它这么大，那因为你看这种航空零件，比如说飞机的这个机身啊等等，也不会太重嘛，但是体积很大，所以就把它塞进去，然后整个头关起来，所以它开的这个方式也很特别哦。它开的时候是整个头啊这样掰开转开，你知道吗？所以你看这个第二名啊是波音的这个377 SGT 超级孤比鱼，这个超级孤比鱼呢，它其实呢是由一架 C97的那个运输机啊所改装的。它这个 C97运输机，其实在那个2战结束以后，它曾经有一段时间，它因为跟 B50差不多是同时发展出来的，所以他们基本上来讲 ，B29后面等于产生了两个小这个孪生的兄弟，一个是 B50，另外一个那个 C97。然后这个飞机呢，它其实本身原本啊也不是像这个样子的，你看它这个地方好像很大一个，像一个这个大热气球，对不对？这个地方你看，我们 take 这边，它这边像这个热气球哈，但其实它这个地方呢，它里面啊原本这个飞机的部分也大概就是像这样子，哦。大概是差不多这样的一个大小，只有加值机被加大了，对，所以你看也是为了干嘛嘞 ？NASA 他当初那个做这个东西的时候，也是为了要运送 NASA 做的火箭，因为你看美国做的这些火箭啊，其实也是散布在很多的这个各地的工厂。那这些工厂最后做出来这些火箭体呢，要怎么办？通通都要送到卡纳维尔角，然后去把它组装起来，然后再把它竖起来，然后冲上燃料，才能够准备发射嘛。所以那让这些那个火箭零件呢，从它那个制造厂家送到卡纳维尔角发射前，就要由这架那个 B377的那个 SGT 的那个超级古比鱼来运输，所以都有运输上的需求。对，而且都是为了运那种很大，但是很轻，例如像飞机零件、火箭零件等等。好，再来你看3、4、5名啊。怎么了？哎，真的都造型都还蛮奇怪的啊！对，两个头是不是啊？哎，第3名是这个 NC131H 啊，全天的飞行模拟器。它这个模拟器是怎么一回事呢？其实它这个飞机啊是改过来的，是一架C131运输机。大家都听过 C132运输机嘛，对不对？但是都没听过 C131，因为做的不多，卖的不好啊。但是呢，对不起。这个公司啊，那他就看上了这个NASA， 它其实又是 NASA 就看上了这家那个公司啊，他做的这架运输机，因为它刚好大小来讲，它呢就在前面做一个机头。那这个机头是干嘛嘞？其实就把它那个美国当时在很多在开发或做所谓的叫技术验证的这些飞机的那个驾驶舱啊什么，通通都装到这上面。装到这上面以后呢，它就在这边实际的这个测试嘛，等于说你人坐这上面以后，它一开始先由这边的那个原始的座舱操控以后，飞机升空，然后接下来由这边接手去做他们原本训练，就是模拟哈。第一是模拟，第二是训练，等于说让这个飞机呢能够做出像他们我们刚刚讲到那些飞机，它所要模拟的一些科目，然后另外呢也可以让飞行员呢预先熟悉，就像以前我们空军有一种飞机叫 U2，U2 侦察机，但是 U2 侦察机它是单座的，那时候怎么办？他们就必须要找一个性能很
接近一个 U3的一个小的联络机，一个 Cessna 做的小联络机，让那个飞行员去熟悉它的这个起落航线等等，有类似的意思。然后再你看第4、第5名等等，这个飞机其实就比较简单啦，它是用一个那个 Comet 这个飞机啊，它去英国的彗星啊 Comet， 然后它去做一个预警机，它这个预警机前面长个大鼻子，这个装一个大雷达就是啦。对，那另外这个天空开拓者呢是用开口笑，嘴巴张这么大的那种感觉。对，这个车是拿来做运汽车的，所以你看一步一步汽车这样，就塞到肚子里面去。然后呢，今天这个飞机当初它是有另外一种叫做 DC-4的这种运输机啊所改装的。那最后呢，它这个飞机那个改装也不多，现在世界上只剩一架。我们看只剩一架了，所以再继续看下去，还真的都蛮奇怪的。你看现在又怪的东西又跑出来了。哎呦，那么多这个东西，熊文你看像什么？像个晒衣架，我可以把这个衣服那个晒衣从挂在上面，晾在上面嘛，对不对？那这个飞机啊，它是那个 CASA 的212的这个飞机啊，然后改成了 CC-50空中地理探勘机。那接下来是第6名了，跟那个第8名的，它这个那个法国的 Breguet 做的一个763客机，这个客机看起来很大，但对不起，它是完全走豪华路线的，所以上面只能坐几只猫而已啊，所以一点都不实用。那另外这个 BAC 的111这个电子测试机啊，其实现在还在飞哦，它其实也是一种这个客机，这客机干嘛？但你看，前面我们做了一个真的太大了，一个尖尖的鼻子，它是那个说谎以至于鼻子变尖变长吗？不是，是 Northrop Grumman 公司，对不对？看中了这个飞机，它本身有一个比较大的机身，但是又不至于太大，那又不至于小到呢像一般的那种商务客机，你知道，因为它比一般的商务的那种就是我们称为 business jet， 也就是那种商务机它来的要大，因为上面可以装很多的测试设备。它这个东西呢，就是美国的那个Northrop Grumman 诺斯洛普格鲁曼公司拿来干嘛？测试新战机的雷达像你看什么 F-22啦、F-35啦，然后他们开发的 F-16的那个都放在这边试就对了，因为它必须测试之后，马上要利用机上所配置的这些电子设备来探测说它这个功能有没有达到设计需求等等。好，最后还有2张然后第9名跟第10名，第9名这个飞机你看看那个熊文，你觉得它像什么？这样子看不出来，这不就是一个单的那个滑翔，前面还有一个你刚刚讲到一个重点，滑翔机真的，它真的是一个滑翔机哦。然后你知道吗？这边装一个发动机，然后装一个发动机，再用一个很奇怪的轴，对不对？连到前面，因为它这样它这个发动机的那个，因为它本身滑翔机，因为滑翔机的特性就是它这个飞机的那个一高一面荷重，所以它的那个操控性还蛮好，而且它的滑翔能力很强，所以你只要有一点点的动力，它就可以飞起来了。那当时他们做这个飞机的时候，主要测试就是让一些官校或者说军校的这些学生学习飞那个 glider， 也就是滑翔机之用。然后后来发现这个飞机其实还在战场上有点那个军事用途，因为它大部分来讲，它这种细细长长翅膀跟这个细细机身很多都并不是用金属做的，所以另意外的就是说它的雷达反射截面积虽然说它的外形很复杂，但它的雷达反射截面积比较小，所以有逆中的功能。来，接下来第10名这个怪飞机叫做那个 Hercules H4。这个飞机是谁做的？你知道吗？是历史上大有名的一个花花公子。糟糕，不能讲花花公子，真的。霍华修斯这电影都有拍嘛。对，霍华就是发明很多东西嘛，包括像这个现在让大家每天看着眼睛一亮的东西，也是他发明的嘛，对不对？那另外，他其实在那个过去他设计过的一个最特别的飞机就是这个 H4大力士的这个运输机。为什么呢？就对了。你看，它1、2、3、4、1、5、6、7、8，一共8颗发动机，你知道吗？然后它做这个那个飞行艇，它这个本身是一个飞行艇，那个大小非常非常的大。然后他那时候本来是希望用这个飞行艇来提前完成一个全球飞行的这个航线的这个计划，但是呢，它真的实际试飞的时候它这个飞机又大又重，连这个8颗发动机装上去都不够力，所以你看它有飞起来离地面一点点，而且没有多远又落回水面了，所以你就知道这个飞机造飞机真的是不容易。我们在那个学飞机设计的朋友，他们有讲过一句话：你呢，只要有一件事情，只要你的力量够大，门板都可以飞上天去。好，接下来这个史上10大怪异飞机，就是刚刚那个排名之外的番外篇。这个飞机是我个人我公认我看过所有飞机以来最怪的一种飞机。怎么怪法？怎么2个头？是不是？我们刚刚讲过，一个飞机好不好飞，你一定要看它那个飞机的那个外形好不好。如果这个飞机的外形整体流线对称漂亮，对不对？你就知道这个飞机的性能一定不会太差。但是你看这款德国纳粹时代发展出来这个军机，你有没有发现这飞机不对称啊？真的不太对称啊！不是不太对称，根本不对称。
你看它这边有一个这个侦察吊舱，另外呢，它一个那个动力机舱的这个机身就在这里，所以它这个飞机啊也变成说，它这个飞机你看它的左右翅膀它并不是对称的哦。我们一般而言，你飞机的这个中线那个左边右边翅膀是要一样大的嘛，但是你看它这个机身的那个机舱装在这里以后，那个右边的翅膀明显的比较短，然后你看同样的水平尾翼也是一边大一边小。一边只有一点点，一边大。但是你知道这架 BV-141这个飞机啊，它是由德国一家很有名的造船厂所设计出来的，所以才设计这么奇怪，做的这么奇怪。那这个飞机它当初呢，其实也真的还做了几架啊，然后在2战的时候让德国那个去那个接收去测评，因为它最主要是用作这个侦察这个使用的。那后来这个飞机呢就败给另外一个叫 FW-189，所以只生产了几架飞机。那但是我个人认为，如果以飞机的难看、怪异，这个第一名就对了，这个绝对是第一名。哦，好，所以呢，飞机做的怪其实也没有关系，因为能够实用飞得上去最。